爱宝这次生了个比乐宝还逗逼的搞笑小熊，妥妥熊界喜剧担当。小家伙长着小猪佩奇同款标志性嘴筒子，辨识度直接拉满，最炸裂的还要数他千变万化的嗓音，堪称独一无二的行走音效宝。别的熊猫幼崽一辈子只有嘤嘤奶音，咱们小四妹不一样，声线自由切换，不断解锁全新音色，每次发声都能刷新粉丝1亿的认知。还记得小四妹刚刚出生的时候，和所有新生小熊猫一样，是个细声细气的嘤嘤甜妹，软糯绵长的哼唧声温柔又治愈，光是听声音就能把人的心融化。谁也不曾预料，一次次例行体检硬生生改变了小家伙的嗓音。王屏风奶爸每次体检都会仔细测量体重、身长、脚长，整套流程繁琐又耗时。被反复摆弄的小四妹耐心逐渐耗尽，扯着嗓子不停抗议，清甜奶音慢慢磨成极具辨识度的烟嗓，火爆全网的嘎嘎鸭叫就此诞生。最新放出的体检视频再次引爆熊猫圈，笑点密集到让人停不下来。王屏风奶爸照常把小四妹安置在狗狗垫上，一丝不苟完成各项数据记录。一开始小四妹还算安分，可漫长的检查消磨掉了所有耐心，熟悉的烟嗓嘎嘎声如约而至。几声呐喊过后，神奇的一幕出现了，小四妹竟然发出类似鸽子的咕咕声响。突如其来的声音当场把江爷爷、宋爷爷和奶爸逗得哈哈大笑。视频传到网上，姨姨们纷纷开启脑洞猜测，小四妹这咕咕声到底是什么情绪？大家调侃，估摸着是叫了半天没人及时回应，小家伙心生不满，专门研发出新叫声表达自己的小情绪。放眼整个熊猫圈，绝大多数幼崽叫声单调，基本只会用嘤嘤声寻求妈妈庇护。早前广州长隆的媚猪凭借独特哞哞牛叫声火爆全网，一度被大家认定是熊猫幼崽声音天花板。可小四妹一登场，直接打破记录，开发出一套专属语音系统，情绪不同，发出的声音完全不一样。肚子空空想要喝奶的时候，小四妹立刻切换温柔嘤嘤音，细细哼哼呼唤爱宝，软糯的声调就是专属撒娇神器，轻轻松松博取妈妈的关注。一旦体检太久感到烦躁，标志性烟嗓鸭叫准时上线，气场十足。前段时间他还沉浸式 cosplay 猛兽，发出啊呜的嚎叫声。可惜奶味还没褪去，凶猛吼叫变成奶乎乎的小狼，嗷呜，又凶又萌，反差感直接拉满，仿佛一只奶狼崽子努力装出凶狠模样。惊喜永远在路上。上个礼拜爷爷们考虑小四妹越长越大，换上全新小狗床当做体检台，没想到意外解锁隐藏声线，软乎乎的奶狗叫，绵密轻柔的声响和如今圆滚滚沉甸甸的体型形成巨大反差。现在的小四妹长势迅猛，一身肉肉扎实饱满，活像一只实心小猪。体检的时候都需要大号盆子稳稳托住，很难想象敦实的身躯能够发出多种多样的可爱声响。现如今四公主掌握多重音色，鸭叫、小狼嚎、奶狗叫、鸽子咕咕叫，信手拈来，每天根据心情随机切换音效。回看宝家族的姐妹们，福宝、瑞宝、辉宝各有各的闪光点，性格温顺，惹人喜爱。爱宝精心照料前3只小熊，细心谨慎，面面俱到。谁能料到老四画风彻底跑偏，成长为比爸爸乐宝还要古灵精怪的搞笑女。再看看爱宝如今的状态，面对小四妹层出不穷的新奇操作，始终淡定从容，一副早已习以为常的模样。小四妹如今才50多天，就已经收获无数姨姨的偏爱，不止屏幕前云养熊猫的网友满心欢喜，江爷爷、宋爷爷和王屏风奶爸更是把小家伙当成掌心宝贝。镜头里，江爷爷一边清理内舍，一边小心翼翼捧着小四妹，满眼温柔宠溺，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爷爷藏不住的喜爱。小家伙每一天都肉眼可见长大，从弱小无助的新生儿慢慢长成胖乎乎的小胖墩儿。不少粉丝忍不住畅想小四妹的未来，按照当下的发展势头，长大之后绝对是妥妥的小魔头，既费妈又费爷爷。很难想象一向细心的爱宝往后要如何应对这个浑身充满小心思、花样不断的幼崽，往后肯定还有源源不断的趣味名场面等待大家发掘。
很多人深深爱上宝家族，正是被这片园区独有的温暖氛围打动。爱宝倾尽母爱守护幼崽，几位爷爷日复一日用心照料每一只熊猫，长久的陪伴催生无数治愈瞬间。小四妹的到来又为这个温暖的大家庭增添无数欢声笑语。这位独一无二的音效包小熊总能不断制造惊喜。大家都十分好奇，小四妹后续还能不能解锁全新声线，又会诞生哪些让人捧腹的可爱操作？全网一仪静静蹲守更新，期待这位搞笑四公主持续输出名场面，书写属于自己独一无二的熊声故事。